想让你家猫咪啊再去受喷嚏、流鼻涕这什么的话，可以用这个，但是一定要跟我说，我来教着去做。随着天凉啊，喷嚏、流鼻涕啊，猫咪越来越多了，还有杯状、有疱疹、有支原体等等等等，好多这个原因。但是呢，它都是一个呼吸道的问题，咱们万变不离其宗。我们临床用这么多年了，首选是这个东西。第一，这个其主要作用，它是一个口服液，猫咪喜欢喝。再一个，安全，成分呢，水解蛋白、抗病毒、修复呼吸道，就跟咱人感冒了要吃感冒药是一样的。然后呢，有炎症呢，还要加一个消炎的，这个肯定要用的。打喷嚏、流鼻涕的时候，分泌物比较多，人能擤进鼻涕，猫咪它不会擤，怎么办呢？要冲。所以说，你拿到之后，一定要跟我说，我一点点教，就跟咱这边一个道理。如果猫咪啊还有眼部的问题，像黏糊的分泌物，一定要加上一个专用的滴眼的，一起来处理。